南投市公所日前于八卦山天空之桥广场举办童话祭，以2024童话祭同游南投139为主题，邀请大家到南投市赏童话，体验客家文化，品尝客家美食，透过南投丰富的客家文化资源，让游客深刻的体验客家文化魅力。南投市公所与南投县政府文化局客委会一起合办，设计多条赏童好客旅游路线，由南投市国姓乡水里乡埔里镇共同办理，体验丰富的自然生态，探访客庄及赏童话景点。南投市的主场地在火炭井油漆区广场。那因为这个赏童话的期间呢，它不是很长哦，所以呢，在这里啊特别呼吁所有喜爱赏童话的全国的乡亲啊，大家务必一定要把握这个时机啊。那另外呢，在国姓、水里还有埔里啊三个乡镇，我们呢、啊、从4月20号到5月20号这中间哈 都利用礼拜六、礼拜天的时间，我们办客家童话的小旅行活动。那梯次呢非常的多，不过呢有很多梯次呢都已经报名截止了哈。如果有兴趣的朋友要赶快哈来报名。活动开场以被公拼图游戏与来宾共同完成代表象征客家团结合作与刻苦耐劳的精神，现场800张的兑换券分送参与民众体验客家文化艺文活动、 DIY 体验客家美食飨宴等。县议员林义儒及张秀芝表示，活动充分地展现了南投丰富的文化资源和客家文化的魅力，相信未来会吸引更多的观光客前来体验南投的美景和文化。很欢喜公所来办理这澳洲的腹地，让咱所有咱每一个社区吼，来拍出着咱家己地方的一个产业特色，来遮结合活动，和咱的游客、和咱的乡亲来到遮，会当来体验咱的 DIY 也好，还是食着咱的产业的这个加工品，我感觉讲这对着吼，咱的乡亲对着咱在地一个熟悉度也好，还是对着咱的这个地点啦、咱的产业的这个生态的这个环境吼，会当讲非常的更加一个了解。那我们这个月呢，又来这里办理的这个游童花季，我相信说这样连续性的一个活动的带动吼，可以带动一个很好的观光热潮，这是咱所期待。南投县客家童话祭不仅能够让游客欣赏美丽的童话景色，更能够深入了解客家文化的内涵，体验客家人的热情和丰富多彩的生活方式。此次的活动充分地展现了南投丰富的文化资源和客家文化的魅力，相信未来会吸引更多的观光客前来体验南投的美景和文化。记者庄怡婷，南投市采访报道。